续做题目，这边有个支架，给了一些距支点多少公分，挂了多重的东西，在十公分往上提，要达静力平衡。然后现在把重锤左边移动，问你要吃掉怎么移动？这个可以认真努力算，也可以不要用算的，因为它的答案可以看得出来应该要选谁。来，我们要先认真努力算。来，我们说过一谁受力，这个支架受力，二受哪些力，要画出力图。画出力图呢，就有一个卡住的支点，然后拉过来挂 0.5， 距离4公分，在离10公分的地方有上提力量 F， 然后达到静力平衡，要合力人等于零，合力矩等于零。那我们用合力矩等于零，就知道顺时钟等于逆时钟。0.5 的是顺时钟，所以力臂乘以力4乘以 0.5。F 的是逆时钟，所以力臂10乘以 F， 然后会相等。那你就知道我要施力是 0.2 公斤重，就是我原来施力 0.2 公斤重。他说施力不变嘛，所以等一下还是 0.2。然后但是他要移动，要把重锤左移，向左移动呢，就表示他力臂会变少，本来是4公分，现在变只有2公分。然后呢，我的施力还是 0.2， 现在不知道到哪边，所以写个 X。那也一样，合力等于0，合力矩等于0，用力矩等于0来做就可以了。顺时钟力矩等于逆时钟力矩，所以算进去 0.5 乘以2，然后 X 乘以 0.2， 力不变，然后就会算出来我们答案叫做5公分。所以本来是距离10公分，现在变成距离5公分，所以表示要移动，而且是向左边移动，少掉5公分，少掉5公分，所以我们答案就选 A。 这个叫做认真努力算，认真努力算，确确实实是不是算出来，然后带进去得到应该摆在哪里。但是呢，对它的选项而言，我可以不用认真努力算我就知道了。我怎么会晓得呢？我不用算就知道答案，我怎么知道的呢？你重锤是左移嘛，表示力矩有减少，对不对？表示力矩有减少，所以呢，施力的力也要左移，力矩也要减少，因为他说施力不变嘛，所以是要力臂变小，所以要左移。然后呢，你本来是一样多，那如果左边减少5，右边要减少5，要减少要一样多。可是呢，我们知道我们的施力比重锤小，因为前面的力臂比较大，所以呢，力臂要乘以力会变成力矩，我们减少要一样多，可是我的力是比较小的，所以我减少的力臂要比较多，所以我减少的力臂要比较多，这样才可能乘完之后减少的一样多。那你现在是移动2公分，表示我移动一定不止2公分，它的答案就是有2公分跟5公分，我就知道我是要减少5公分那个，所以我就知道应该要左移5公分，我就知道答案是 A。他并没有写一个5公分、6公分、7公分、4公分，那我还算出来多少？不用，我反正我之后知道我不会是2公分，我就知道答案是要减少，所以要左移5公分，不用算就会知道答案了。下一题跟他类似，但是他可能比较需要算一下，因为他有一些数字，比如他说增加，那到底要增加 0.5 还是要增加8？比如他要右移，那是要右移2公分还是8公分？有比较简单的方法，比一比看一看就看出来了，但是我们不这样教，我们就会让你确确实实的好好的把它做出来。那请问你，这个木尺现在这样子摆好上提，我再多挂一个 0.5 公斤的重锤，要再平衡。一个是施力点不动，施力要如何变化？一个是施力一样，但是呢，我移动我的施力点，要移动到哪一边，它就会维持它的平衡，维持它的平衡。OK， 这就是这样，跟刚才类似，就做了一些改变之后，怎样才会平衡？我们先找帅哥男好。帅哥男，26。帅哥男26，你跟我上。你说什么？你选 C 吗？请坐，他选的是 C。来，我要想要先知道原来是施力多少，所以先画出一个我的图，
有挂一个 0.5 往上提示力 F， 我这个图上面少画了一个力，我少画一个什么力？卡在支点上会有一个支撑力，向上或者向下，它不一定向上，它可能会向下，可能会向下。好，然后但是因为这个力会通过支点跟力矩无关，所以我就没有写它，因为我当我用力矩来算就用不到它。好，然后呢，合力矩要是零，所以顺时钟力矩等于逆时钟力矩。0.5 公斤重的顺时钟力矩，施力 F 的是逆时钟力矩，力臂乘以力算完，得到我施力是4公斤重。因为刚才有个叫做施力不变，我叫维持4公斤重，维持4公斤重。好，现在呢，假如施力点不动，我就再画一次图，我就再画一次图，跟刚才图类似，但是现在重新再做一次顺时钟力矩等于逆时钟力矩。得到的合力矩等于零，那你就算出来我的力量要变成八，那原来是四，现在变成八，所以我要增加四，增加四，多了四，最后的结果是八，所以选项 A 跟 B 都是错的。然后一边就选项 B 说增加八，不用，是增加四，增加变成八，所以呢 A 跟 B 都错。第二个叫做我的施力不变，我还是一样是四，但是我位置变了，位置是 X 嘛，不晓得在哪里。那一样，合力矩要是零，顺时钟力矩等于逆时钟力矩，然后乘一乘算一算，我就得到了四公分。我现在必须要移到四公分的地方，本来是两公分，移到四公分的地方，所以我就要向右边移，又移两公分。又一两公分，那我就会再平衡，所以呢，我们答案就选 C 了，答案就 C 了。这就是我们一个简单的练习，基本上就是用合力矩等于零就可以做出来了。这一小题是比较需要确实算出来的，刚才的那个例题是可以不用算就能够猜得出来答案，但是想法基本上都是一样的。OK。